女人像往常一样下班回家，不过但凡是她经过的地方都会陷入黑暗。就在利弗疑惑不解时，地面出现裂缝，正向她逼近。此时的她尿不湿都尿湿了，很快裂缝产生塌陷，形成巨大的深坑，而她也恨不得再长出2条腿，嗷嗷狂飙。一辆黄色轿车突然出现，挡住了他的去路。赶来之人正是地狱神探约翰·康斯坦丁。他偶然知道了利弗会有生命危险，面对利弗恐惧的戒备，风趣的扎康还不忘提醒他防狼喷雾拿反了，随后留下自己的名片，便让他赶紧离开。而他则是独自进入了深坑查看。突然闪过的黑影引起了他的戒备，雕虫小技，竟敢班门弄斧，还不速速现身。紧接着，一个黑人天使凭空出现。天使曼尼预判了扎康的预判，马上表示自己是有并不是敌，他是受人之托特意来保护扎康的。与其说是保护，倒不如说是监视更为贴切。他奉劝扎康最好不要多管闲事，因为幕后之人要比你想象中的更强大，并且黑暗也即将要降临人间。What's on the way? We should go. What's on the way?受到惊吓的利弗在开门前发现猥琐大叔的跟踪，但此时的他也不敢多做停留，只想立刻进入住所。第二天，利弗被嘈杂的警车声惊醒，警察已在他的单身公寓勘察案发现场。他发现自己同事昨晚遭遇不测，死状是极其的惨不忍睹。惊吓之余，他无意看到自家门上被人刻下了特殊的图案，可利弗清晰的记得昨晚门上还没有这点。往往诡异的事都是接二连三。在运送同事的尸体时，司机突然听到车内发出剧烈的撞击声。奇怪的是，司机上车后又没发现异常，但下一秒悲剧就发生了。去上班的利弗却看到扎康早已等候多时，于是他拿着门上的图案去质问。他怀疑刻图案的人就是杀死他同事的凶手。然而扎康的一番话却令他更加蒙圈。其实昨晚跟踪他的猥琐男是扎康的好友，门上的符文也是他让好友刻上去的。而相反，正是这个荷鲁斯之眼救了利弗的命。只不过恶魔受到符文的干扰，去了隔壁房间，顺手弄死了他的同事。我本人真替躺枪冤死的同事感到委屈。看到利弗质疑的目光，扎康说出和利弗父亲的交情拉关系，并拿出了父亲留给利弗的遗物。但还没等利弗看到东西，一辆货车直接冲进了利弗上班的公司。多次巧合的出现必定有他的原因。利弗发现货车撞击的位置恰好是他的办公桌，而开车的司机也不是外人，就是昨晚的替死鬼同事。可能是感觉心里堵得慌，出来透透气吧。如今利弗彻底相信了扎康的话，马上去找自己的母亲打听父亲的事。其实自从利弗出生后，母亲也没见过他。为勾起母亲的回忆，他拿出了父亲的遗物。不过在他触碰的那一刻，他竟能看到死去多年的外婆，他正在温柔地给母亲梳着头。